当您在 PlayStation 5和他人进行线上游戏时，也可以在支援此功能的游戏中与 PlayStation 4的朋友共享这份乐趣。和 PS4 玩家一起玩游戏很容易。如果您想邀请朋友加入游戏群组，只要选择他们的名字和你想一起玩的线上多人游玩游戏和活动即可。您的 PS5 会向他们发送邀请，无论他们身在何处。如果您的朋友在玩 PS4， 会在这里收到邀请。或者，如果您的朋友在智慧型装置上安装了 PlayStation App， 邀请通知也会推送到该装置上。还有其他的方式，如果朋友从他们的 PS4 邀请您一起玩，您会在 PS5 和 PlayStation App 上收到通知。当您在 PS5 收到邀请通知，可以按下 PS 按钮，直接加入线上多人游玩。邀请并不是您在 PS5 主机上与 PS4 玩家一起游戏的唯一方法，您还可以从主机任何区域出现的游戏相关群组加入进行中的线上多人游玩。例如，您可以在游戏的内容中心或是控制中心找到可以加入的游戏群组。当您找到一个想参加的活动，而且还有空位，您就可以立即加入。谁在玩 PS4 或是 PS5 都无所谓，只要一起开心的玩，让这份乐趣永不间断。